导航去广机。正在为您导航。海华把空调打开啊！盖空调？现在油价很贵的，国内你不知道吗我给你100块钱喽。 ？100块钱，你确定要盖空调吗？我这个车的空调很凉的不？我跟你讲啊。确定以及肯定啊，快点！那行吧。导航把空调打开。正在为您打开空调。有人凉不凉？凉怪了，过瘾不过瘾？过瘾！我都说了嘛，我这空调就非常的冷的。哦，满意。满意吗？哇，过瘾不？过瘾，凉快。那还要盖吗？先这样吧。先这样子是吗？嗯。最后转一个原因吗？去广机。刚才开空调已经把油用完了，现在车内没有油了。没有油啊，没有油，你帮我加一下油，能加不？什么？加油啊，没有油了。没有油你关我什么事？